学的好好的。这是一层褥子还是什么？一层褥子，一层垫子。现在这个睡觉盖一层被子，包括首长，我们该准备的已经很暖和了，是吧？一定要炖短。这两顿3个小时以上。这是硬菜，让这个战士们都吃好，保家卫国啊，更有劲儿。主席好。登舰9年了。主席，我登舰3年了。31年。38年。你还是老干部。现在是。我今年第6年，公司顶尖。都是勇士啊。是这个。怕不怕？不怕。好样的！今年多大主席了？主席，我是01年生的，今年19岁。祖国的这个强军事业，希望。刚才的训练演示啊，确实不是一般水平啊，我们的强军啊，就要靠这种精神。感谢主席们。